算盘是中国古代发明创造的一种简便的计算工具。珠算一词最早见于东汉末三国时期，后来明朝时逐步传入，流传到了朝鲜、日本、泰国等亚洲国家，被誉为中国的第5大发明。可是这项国粹反而被日本给发扬光大了。在每年8月8日的算盘日举办的全日本珠算选手权大赛，日本各地有超过500名从8岁到已届花甲之年的珠心算段位高手共同参赛。珠算课在日本小学里可是热门课程，孩子在学习珠心算时，往往需要独立专注的思维，这就在无形中培养了孩子的注意力和记忆力。从1980年以来，珠心算在中日韩美等30多个国家和地区走热，越来越多的家长认识到了珠心算的教育的启智功能，并将珠心算作为孩子的课外辅导首选科目。有些国家和地区甚至将珠心算纳入中小学生课程体系之中。日本现今有超过100万人在学习珠心算，而这里讲的人数是非常专业的，钻研珠心算的特定人群。一些热衷教育者表示，继续教授珠算的目的主要是为了保存日本传统文化，听起来有些刺耳。中国人对珠算倾注了大量的智慧和情感，绝不仅仅因为它是一种计算工具。当我们看到手指快似飞梭，算珠上下翻飞，珠声即如咒语，无不感到小小算盘是那么玄妙无穷。2013年12月4日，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正式将中国珠算项目列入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珠心算在日本被称为暗算或是闪电算，日本很早就大力推广珠心算，目前已经进入普及阶段。中日珠心算选手也经常交锋切磋，中国人用了几千年，生命力这么顽强的算盘，还是得好好保护好，免得一个不留神就被暗算了。中天中望整理报道。